台股市呢，今天是开高走低，收盘的时候大跌了135点啊，把昨天的这个涨点呢，全部又给吐回来了。真的就如同大人哥所说的一样，现在的盘就是个震荡打底，没有 V 转的条件。但是如果我们观察大人哥在节目当中介绍给大家的这一档中沙，今天盘中可是逆势大涨了7%，那么收盘价格139块，更是再创了历史新高，这是不是可以帮我们指点出一条明路呢，大人哥？好，那我们就请看今天盘后解盘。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5月26号星期四的《忍者无敌》，我是主持人德瑜。当然，为大家邀请到我们面面俱到的大人哥，摩尔投顾的陈坤仁分析师。大人哥您好，德瑜好，大家好。我相信哦，这个有收到大人哥盘前提醒的这个观众朋友呢，一定都知道，目前台北股市其实就是一个持续震荡筑底的过程，真的没有 V 转的条件。我们从最近这几天呢，一涨一跌，一涨一跌的行情呢，其实就可以得到验证。那如果你也想在开盘前收到大人哥的这个盘前提醒的话，你可以加入大人哥的 Telegram 频道，或者是加入 Line。那么如果你加入 Telegram 频道，直接就可以看到。如果你是加入 Line 的话，你要记得哦，点一下右上方的那个记事本，就可以看得到每天大人哥送给大家盘前热腾腾的提醒注意事项，那么让你在开盘前就能够精准掌握财经大小头条，同时知道今天盘市发展的方向，如何布局，还有要注意的这个重点个股了。那么刚刚我们在节目预告的时候讲到了中沙哦，今天这个大盘跌了135点，越走越低的格局当中，中沙却是逆势走阳，盘中一度大涨了7%，那么收盘的价格139块，也是写下了历史新高。但是看看他的妈妈跟他有关的这个台积电哦，反而是今天压盘的重心，收盘的时候跌了10块钱，几乎就占了跌点大概有80点左右吧，大人哥。是的，没错。这个就如同您所这个一直提醒大家的一样，今年的这个选股方向真的大小一定要分开看哦。好，所以呢，买大真的不如买小，这个就是一个非常典型的例子。我们赶快把时间交给大人哥，继续带大家来观察今年到底应该怎么样的买大不如买小呢？好的，谢谢德宇哦。因为其实如果就我们最近不断跟大家提醒到的 是真的是没有 V 转向上的条件，我讲得很清楚很明白，我其实用数据来跟大家做说话。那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今天的大盘焦点指数是原本一度开高，然后但是走低走下跌了135点。对，那今天的话成交量是2213亿元。那原本大家会想说，就今天清晨收盘美股不是大反弹吗？那个利率决议会议不是说公布出来的那个纪要，他就说，有啊，6月、7月就是要升2码，就是符合市场预期啊。是啊，然后呢，甚至他说，那就保留对下半年的一些政策的弹性，我觉得这是很棒的，就是。现在目前是 Fed 正在告诉大家他接下来准备怎么做，是，所以让市场的资金去做一个调整这样的过程。所以原本在一些就是全球一些资金调整过程来说的话，美股也大跌重挫甚至破低，对，然后呢台股的部分的话也是一样被美股去做拖累破低。那最近来说的话，因为其实那个逐渐这些相关的一些利空甚至资金调整到尾声，然后到一个渐渐淡化这个过程来说的话，原本应该去做一个回归基本面的行情，我觉得这我们最近不断跟大家提醒到的。那当然最近的话你会发现说，有台股这边从低点这样反弹上来的时候啊，那但是呢它遇到了所谓的月线的压力区。那遇到了月线的压力区的时候的话，其实如果我们看一下目前的行情，或像现在目前的成交量来看的话，其实是真的比较偏低一些些啦，因为过去那种就是什么3-5千亿，去年那种大多头行情，今年没看到了，真的不再回来了。那现在目前的话，大概就是2000出头亿这样的一个量能。是。那我之前也跟大家说过了，我很坦白的啊，就是说我很希望看到一次叫做残酷的大洗盘，让融资的余额一天减个50亿到100亿。
那你就会看到说，哎、行情就可以直接 v, 那个有机会这边做一个 V 转向上，啊，但是比较稳定了，是的，洗干净之后，可是现在目前看起来的话没有，所以在这边的话，很老实说没有这种条件，所以在这边去做一个震荡打底过程之中，然后让时间去做一个淡化，让市场上面的资金去做一个调整之后，那依然会回归到基本面，是，所以也因为资金不足的关系，我们再次跟大家提醒，再次跟大家，就是那个操作面的部分来说的话，其实就如我们之前不断说到的，就是说。行情因为在外资的提款的过程中，就算他最近的一些提款的卖压比较减轻了，可是呢，他也不会立即买回来。可是有一些股票，真的有一些产业的基本面是很好很好的、啊，就像台积电，我就说他今年怎么样都是创历史新高，没错，他今年怎么样就是远远的一样把三星跟 Intel 抛在根本看不到他的车尾灯的地方。可是股价怎么一直往下跌啊？是啊，然后我也跟大家说过了，台积电你在那个600块以下的这个时间点，真的会远远比你想要久更久。那当然，这个礼拜我们也跟大家说过了，因为它的股东的人数就再也没有再创下历史新高了， uh-huh. 就维持在135万人左右。那这对于它后续的一个方向会是一个渐渐回稳的方向。是，可是呢，能够往上立即往上，我很老实说没有机会。那但是呢，台积电的受惠的公司们、受惠的股票们，就会在这边去做一个领先台积电去回稳啊，领先大盘去做一个走强啊。今天的中沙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是的，那我们来看一下，比方说像前一阵的中沙，我们之前分享是，那之前分享过给大家。那如果大家印象还深刻的话，我就说，他这边是他的那个四月份的营收的公告，很棒，创下历史新高的营收。可是呢，他难免受到一些短线的一个卖压，然后结果就在那一天有一个他去做一个拉回。可是其实在拉回的过程中会发现，你看他这边拉回到季线附近，对，拉回到季线附近，然后呢都能够整理之后再继续往上去做攻击。那今天的话，我老实讲，今天这个上影线确实是比较丑了一点点啦，因为如果我们可以看到它那个今天盘中的那个走势来说的话，一度是创下了就是146，接近涨7%左右，没错。那结果呢？因为大盘的关系，大盘就是开高走低，然后拖累，然后跌100多点啊，所以它就跟着一起下来。我们中沙比较合群啦，老师。但是大家可以期待一件事情，就是我们之前有跟大家提醒到的，它就是在五月份的营收，甚至接下来的营收的话，都可以月月高，甚至是季季高的这样一个方向。太棒了，因为它就是扎扎实实的，原本就是台积电的供应链，然后呢它又有先进制程的钻石碟切入到台积电的这个，对，就是它的那个相关的先进制程这个方向去，所以接下来它就会开出它的产能，然后接下来你就会看到说营收就会逐渐去走强走高，那就是我们跟大家说过的，反正产业趋势对，那行情在震荡之中的话，你会发现这种个股就会领先去做一个转强，去做上攻。是，所以这是中沙的部分。那其他的股票的话，其实我觉得也都有那个相近似的这样一个观念。就像我们之前，还有吗，老师？就我们跟大家说过了，现在就是回归到基本面的行情啊。然后呢，像是有一些个股，如果你看到它在开法说会，或者像是开股东会，如果能够释出一些比较乐观的景气的展望的时候，那你会发现说，跌出来的低点就自然会有一些逢低的买盘去做进场。是，那像台积电供应链，我讲很坦白的是说，因为台积电供应链，台积电真的是很照顾我们自己国内的在地化的一些相关的厂商。所以如果你真的数那个供应链的话，超过50家的上市柜的公司都是台积电的营收贡献出来的、哇，那到底是哪一些个股能够在这时间点有一些就是那个买盘甚至转强的话，就是我们不要花很多时间去找寻，谁到底是真正在这时间点有筹码去做拉抬的，甚至说这个时间点可以看到一些比较偏向于那个基本面回归，然后呢下半年展望很好的股票。那像昨天的话呢，你看像那个6196的凡轩，是，他就开了他的法说会，所以法说会又在指引它的产业的方向，所以你可以看到今天的凡轩也是逆势于大盘走强，今天上涨了 4.42%， 很厉害，那是啊，没错啊，所以就是有很多很多的时间点，你会发现说，其实有开法说会的啦，或者说像是一些释出展望的公司出来来说的话，就会在这时间点去做一个走强，去做走高。那设备厂的部分来说的话，我们刚刚看到中沙嘛，然后看到凡轩嘛，像今天那个嘉登的话，也是上涨了 3.86%，它都是因为受惠到台积电的关系。那如果再看我们之前最早也是一样，我们领先全市场跟大家去做分享的。我为什么要这样说？你会发现说，最近真的还蛮多人在讲，那个中沙的五月份的营收会创历史新高，这我们早就跟大家说过了。对，所以你像那个，就我觉得要回来到那个3443的创意这一块。好，那其实创意的话，就是我们之前跟大家说过，很久很久就说过，就是他在公告他的法说，就是开
公布他的第一季的 EPS 的时候，虽然说他就是这么好的公司啊，啊，可是他就是错杀下跌的公司啊，对，所以他跌破了之后，很快的 V 转向上啊，那当然在这边来说的话，可能就今天一样被他大盘拖累的关系，所以今天也是下跌了 2.26%， 可是这种跌法的话，就是比较像是那种创高之后的拉回的过程，就像我们前几天跟大家说过，他在创高，然后拉回是用量缩的，然后他就很快就做一个走高，所以你要知道说，哎，这些股票它到底是跌真的还是跌假的，是真的杀还是错杀的杀，很重要哦。是，就像我们之前跟大家说过，这时间点的话，我会对于一些消费端的啦、手机端的啦，这些会相对保守一点点。所以如果你这时间点来说的话，那个你还是要审慎的观察一下，说，哎，这些股票到底是跌真的还是跌假的？那为什么要特别讲这件事情的原因，是因为真的还蛮多人喜欢看我们的节目，就去买股票之类的。啊，你自己务必还是要那个，就是还是要拿捏好你自己个人的一些风险控管跟资金的配置的部分哦。所以，我们节目里面主要是跟大家说明趋势的方向的部分，说明观念。对对对对对，那个操作部分的话，就是那个个股的买卖点的部分的话，就是我们自己的会员权益。我说这个是真的是基于法规，那基于一些相关的一些条款来说的话，我必须要严格的去做遵守。是，所以如果像我们之前也跟大家聊过，像创意很棒啊，然后呢，像创意的同样的就是台积电之于创意的话，我们之前也跟大家说过啊，你看8069的元泰，对，来这里。那电子纸的部分，是啊，电子纸部分，你看它今天的股价又在几乎都在高档高姿态去做整理，然后几乎又随时要去做挑战新高，因为它是能够看得到下半年的，然后呢，它是有看到真的有去做，因为订单的关系而去做扩厂的。是，然后我也之前也跟大家说过了，因为其实之前元泰它吃过 Apple 的亏。所以他今年的扩产的这个动作是相对谨慎的，比较小心。他就算有切入到 Apple， 我不知道有没有，但是他一样的讲法就是说，我们一样是审慎的，就是对于现在目前的订单能够看得到的，再去做一个进行的扩产的部分。对，所以元泰目前来说的话，一样是在高姿态去做整理。所以元泰，就是说创意第二，就是台积电之于创意。那就是元泰之于金鸿是啊，那金鸿的话也是一样啊，你看它就这样子就慢慢的从这边爬上来，然后大盘还没有回来到月季线之上，可是金鸿的话已经回到月季线之上啦。那我觉得这种个股的话一样是看好，但是它前几天一样有很讨厌的那个全市场地表最强分析师去干扰他的那个筹码部分，所以我特别讲这件事情的时候的话，就是要请大家你自己务必要去做一些，就是有很多的一些像盘面上面的干扰的因子。我们个股就是纯粹是分享给大家。那也到这边为止的话，我继续再跟大家做一个额外的补充。好，那这个补充的话，是因为我们之前有跟大家聊过很多关于伺服器的这一块。对，那伺服器是我们之前一直都很看好的。可是呢，今天的话，我可能要用一点点时间跟大家说明一下伺服器，我可能要稍微去做一些看法的调整。哦，发生了一些变化了。对。那因为其实今天的凌晨的话，你会发现说 ，NVIDIA 它公布了它的第一季的季报，第一季的季报。没有意外的，如预期的，真是创下了历史新高。可是呢 ，NVIDIA 它的盘后它重挫，因为它如果看它的一个收盘的话，来有就写一下，对，这是今天的 NVIDIA 的清晨的收盘是上涨了 5.08%。可是它盘后的时候，因为它说出它的第二季的一个看法是比较偏保守的，包含了像是俄乌的战争，甚至是说它对那个所谓那个资料中心的一些营收会有可能会被相关的冲击的关系，所以。这是盘后的股价，目前为止的话，我们录影时间是下午3点多，那你会发现说它的盘后的股价依然在下跌的过程之中，对，一度下跌了10%多，所以你会发现说，其实今天的那个盘面上面哦，为什么会跌了135点嘛？那当然主要原因是因为真的有一些像个月线的压力区，然后又没量的关系，所以就难免就会顺势压回来。那另外一个原因的话，有可能是因为今天的 NVIDIA 的关系，所以像 NVIDIA 也拖累了大盘，也拖累了台积电啊，因为台积电今天也跌10块，对，然后甚至是说那个伺服器的资料中心这一块的话，我们也可以看到很两档很重要的指标股是下跌的。所以我在这边的话就是稍微跟大家稍微提醒一下，因为我们之前有跟大家说过了，法说会啦、指标股啦都会指引产业的方向，没错。可是今天的尾影6669的尾影竟然是用一个跌停板，然后呢破低的这样子一个过程啊，千万不要跟我千万跟提醒大家说，大仁哥说只要是趋势成长股错杀就赶快下去捞啊，你不要这个时间点如果你去捞尾影的话，那是有极高风险的，我讲很坦白是这样子。因为目前看起来的 NVIDIA 它如果指引出来是一个
比较属于保守看第二季的方向的时候的话，破低的股票，或者说因为 NVIDIA 所相关牵连的股票而破低的话，像5274的信华、今天也又再次重挫破低，又跌破了2000块。好，那有一些股票它是在下跌，是跌假的，或者说跌一些题材面，或者像跌出超跌的投资价值的时候，真的是被错杀的，真的错杀的就勇敢去捞。可是如果是有真的是因为有一些看调整的，或者是像一些那个环境有些相关变数的这种杀低的过程来说的话，可能要请大家稍微保守一点点。所以有机会我们会再跟帮大家去做一些相关的伺服器的这个族群的更新，但是这个时间点的话，我可能稍微对这个族群会比较谨慎看待一下下，因为指标股如果在破低的过程之中的话，那就难免会有一些比较属于杂音，或者是说比较属于这个时间点有些干扰出现。干扰出现的话，我觉得就稍微小心一下下，这是比较好一点点的啦。所以这样跟大家做相关的补充。好，大人哥提到了一个重点哦，就是说虽然我们讲说有一些这个价值型成长的股票呢，在这个股市当中遭到了错杀，那么给了投资朋友一个非常好的这个低阶卡位的机会，但是记得哦。捞鱼我们是要捞肥美的黑尾鱼哦，但是不能捞到大白鲨哦。好，就像 NVIDIA 了，这个大人哥刚刚提到的这个例子，他已经对他未来的获利前景发出了一个警讯，发出了问号，那么连带牵连到台北股市的相关族群啊，伺服器啊，像这个微影啊等等，信华等等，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必须对他这个产业更加的审慎，更加的小心。那如果所有的观众朋友您对于这个方面有任何的问题的话，也都可以透过加入大人哥的这个 LINE 来私讯大人哥哦，跟大人哥一块来聊一聊，发表您的这个看法。当然也欢迎大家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都可以在底下留言按赞，同时记得把大人哥这么好的一些这个教学的观念，对于产业的看法帮我们分享出去。那么大人哥刚刚提到了说股东会啦、法说会啦，其实都是关于我们选股非常重要的一个判断方向哦。那么大人哥率领他的专业团队，其实这段时间马不停蹄的去探访了很多的这个上市柜公司，要来了解他们的五月份营收是不是能够交出亮眼的成绩单，还是会像 NVIDIA 一样呢，对于这个未来呢抱有疑虑哈，这个是非常重要的。那么这些资讯呢，我们都会提供给我们的这个会员朋友。那么如果您想比别人更进一步了解这些资讯的话，欢迎利用我们这一次非常大的这个优惠，也就是脱胎换骨专案哦，真的买一送一。什么买一送一呢？就是只要你加入大人哥的团队，那么可以抢先了解哪一些上市柜公司五月份的营收表现会非常的好。另外呢，大人哥免费帮你做持股的健康检查，还有送给你好用又实用的股魔力 APP， 让你掌握精准的进出点位哦。好，那么讲到股东会呢，今天华航开了股东会，是。那么董事长呢，他就说未来啊，我们要迎接的是什么呢？就是高油价、高票价、高运价，这个三高，好，不是血压高，不是糖尿病那个三高族群，是高油价、高票价、高运价，这个时代要来临了。那么相同的，在美国啊，它这个国内的航线呢，票价也调涨了。那么业者也说呢，未来真的你想搭飞机不一定搭得到，因为减班。好，然后再来呢，燃料的这个费用高涨会反映到票价上面。当然我们的长荣航在昨天也先从行李的这个运费来加价了哦。那么到底应该怎么样来看这些业者的动作，怎么样面对这样的一个三高行情呢？大人哥，好的，因为最近我们还是跟大家说明到说，行情虽然在震荡的过程之中，那我们真的是研究团队们去走访了很多的公司跟法人们，那为了要了解说接下来的行情跟方向跟一些选股的部分哦，所以有一些很重要的法说会啦，然后股东会啦，甚至像是一些数字出来的时候，真的会指引一些法人这样子一个买盘的部分。对，那像今天的话就是华航的股东会嘛，那我们前几天有跟大家说过，像是那个台华投控也刚开完股东会，没错，对，没错。然后呢，像是那个昨天，今天也是那个万海在开股东会，那这些相关的一些所谓的股东会啦、法说会啦，他们真的都会指引一些出来方向哦。那就像我们之前跟大家说过的，航海王这个时间点就是高出低进啊，那
就当然今年叫做是一样是景气乐观的一年，明年也 是可是呢，就法人在做的事情的话，他们就不是像去年这样子拉抬向上了。今年他们在做的事情叫做是高出然后低进，高出低进，就像阳明115块到130块左右。然后呢，这不是我喊的啊，这个是真的是最懂海的男人，是，这是台华投控他们自己公告出来的这个价格。然后呢，长荣的话就是128到151、153左右啊。那法人都在做这件事情啊，所以就难免会有一些就是高出低进的这样的一个买卖盘出来，对啊。然后呢，但是如果你看回来到比较属于、哦、我们之前跟大家聊过，像趋势成长的部分的话，像华航可以看一下，目前的话，就是华航这个时间点，当然是我们前一阵子有跟大家说过了。像这种就是因为它前高在这边，那它既然对于前高有一些疑虑的话，杀下来洗个盘，就是像前几天不是有说嘛，就是有人被洗，那个就是真的是被洗到，然后呢洗到违约交割。那洗完之后、哦、巨量的那个违约交割，对那天那我们之前跟大家聊过、然后其实洗完之后的话你会发现怎么是下影线出来，然后最近咚往上爬上来了、然后呢其实那个刚刚我们看到像德宇也跟大家提醒到说，你看像今天的华航在开股东会的时候、他也说啊，就是高油价 啊我们之前跟大家说过了，高油价对现在目前没有关系，因为他们在高油价的时候可以把那个油价的部分直接转嫁给他们的客户啊，货运的客户，甚至我们空运的、就客运买机票的客户，所以就会高票价也出现了，然后高运价也都跑出来了，所以相关的股票来说的话，其实我还是一样看好解封的行情。所以像那个来，这个是华航的部分嘛，然后我们看一下长荣也一样啊。那长荣虽然那个今天也是下跌了2.09元，可是你会发现说它其实也慢慢往上爬上去，然后呢渐渐又要回来到月季线之上。对。然后呢，长荣的部分的话，我们之前跟大家说过了，长荣是以客运为主，那华航的话是比较偏向于货运的部分。今天的华航的股东会有再次重申这件事情，所以他们就是专注在货运的那一块。那长荣的部分来说的话，它前一阵子的高点也是历史的高点。就洗下来之后，然后呢再整理一下，再创新高，也是一个我觉得这是一个选项，就是对于这个时间点比较偏震荡的行情，然后既然在震荡行情来说的话，那就洗一下然后再上的话，会对于后续创高那个过程会更加的明朗，就像是大盘一样，就是大盘回来到这边来说的话，真的没有那个洗那种盘的部分，所以这边的话就只能用震的这样一个过程。可是呢，如果就震的过程来说的话，其实你会发现说有很多的公司跟个股已经在震荡的过程之中，已经去默默去做领先的默默的去做走强，去做一个创高了。就像我们刚刚前面看到的，像创意也好啦，是，然后呢那个元泰也好啦，然后像是金鸿啦，对啊，这些中沙这些股票都是啊。那这些股票的话，其实都已经在行情在震荡之中默默领先去做走高了。然后呢，大盘的部分来说的话，一样我们也跟大家提醒过了，虽然好像看起来还在盘整，可是呢你如果看一下新台币汇率的部分的话，也没有在这个时间点再去走贬了，有没有？这边没有哦，它从回到19.5块，是的。然后这之前一月份以来的话，几乎都是走一个贬值的方向。对。可是你会发现说，这几天的话，到29.854，就在五月中旬的时候，那就渐渐的不再走贬了。那这几天来说的话，甚至还它到今天哦，甚至还在大盘的下跌的过程之中，还有去走一个就是小缓升值的这样一个过程。那也就代表是说，外资反正差不多调完毕了，只是还没有很用力的买回来。那不妨就趁着这个时间点，在震荡的过程之中，然后呢找到对的个股，然后呢错杀的个股，那我们就勇敢的去做一个逢低加码去做承接。那接下来的话就是回来到六月份的行情，我觉得六月份的行情的话，你一样可以看，因为我们刚刚说的嘛，五月份的营收，然后呢就是法人在季底的时候要开始说准备做赚行情了，所以这个时间点的话，我觉得是一个很棒的换股的时机。以上是分享给大家。好，所以呢，台股震荡五月天，正是换股好时节。欢迎大家呢，利用我们这一次真的是超大的好康哦，买一送一脱胎换股的这个专案呢。好，那么把你手上的持股呢，交给大人哥，加入大人哥的专业团队，由大人哥亲自来帮你的持股做健康检查。好的个股呢，我们当然逢低有机会再加码。那么体质不好的个股呢，我们就汰弱留强，赶快转换到这些趋势成长的标的上头哦。那么另外呢，买一送一，我们送给你好用的股魔力 APP， 让你能够精准掌握这个进出的点位哦，然后呢买到比较安全的价格，同时呢卖到能够让你获利增加的这个价格哦，这是非常非常重要的。那么再一次提醒大家，加入大人哥的 Telegram 频道，加入
大人哥的 LINE 就可以在每天开盘前收到大人哥的盘前提醒。那么当然有任何的问题都可以透过 LINE 来私讯大人哥，跟大人哥来互相的交流。当然我们的 YouTube 频道请帮我们订阅、按赞、分享，同时打开你的小铃铛，随时新影片上架你都会接到通知哦。今天再一次谢谢大人哥，谢谢。喜欢我们的节目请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你就可以第一时间收到影片的上片通知。要获得最早最专业的盘势提醒和更多的精选个股分享，请加我的 LINE 和 Telegram 官方账号， ID 是小老鼠 DAREN888。 谢谢大家。摩尔证券投顾0800668085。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